我们接下来看第5道练习题，这道题目是手动流水灯。回顾一下它的需求描述。那这里边我们需要的呢，就是按下一个按键，当然这里要求是 Key 4，大家随便找一个按键都行。比方说前面我们现成的是那个 Key 3，那我们就不改了吧，因为大家知道那个原理图上啊 ，Key 3、Key 4是不是差不多啊？你就把这个所有的10是不是改成11就行了？别的基本上都不改啊，它们都是一组的。你看这个上下拉也都是一样嘛。那当然那个上升延跳变也是一样的啊。那其他的那个基本上配置所有的都是一样，就把10改成11，这个我们就不改了啊，直接就用之前的 PF10，也就是 Key 3对应的这个按键就可以了。然后我们看一下它要实现什么样功能呢？实现流水灯的手动控制，也就是说就这一个按键啊，我一开始的时候所有灯都是灭的，然后接下来呢按一下第一个灯亮起，再按一下第一个灯灭，第二个灯亮，再按一下第二个灯灭，第三个灯亮。注意一共我们就3个灯，所以再按一下第3个灯灭，第一个灯又重新亮起来，就好像是我们循环往复的那个流水灯一样，只不过现在每一次流水灯的改变都要通过我们按键来完成，而不像之前就是延迟一段时间自动切换。那所以大家会发现啊，这个过程看起来好像麻烦了一些，其实逻辑上更简单了，就我们连那个延迟 delay 那个函数都不需要了，本身就是一个按键控制就完了。但是呢，现在的问题在于你要跳转的状态是不是有点多呀？就相当于之前我们就是2种状态来回切换嘛，开关，所以大家会发现你要不就是一个 toggle 直接调那个 toggle 翻转状态就可以，要不之前我们这个按键流水灯呢，那就是全局设一个变量叫 is on， 那原来是0，你做一个翻转变成1或者是全1，反正才能区别开2种状态就完了。现在这个很明显，你的状态就不能只有一个，每一次一个新的 LED 灯的亮起，把之前那个关掉，这样一个行为是不是相当于都对应着一种状态啊？所以大家总结一下，我们现在应该有几种状态呢？那很简单，能够想到的就是第一次按下去之后，我们应该要点亮 LED 1，这是第一种状态。然后第二次按下的时候，关掉 LED 1，开启 LED 2，那是第二种状态。第三次按下的时候，那是关掉 LED 2，开启 LED 3，这是第三种状态。然后第4次按下的时候，大家发现 LED 3灭掉，又亮 LED 1，是不是又回到第一种状态了？所以第一种状态跟我们后面的第4次按下是完全一样的啊。所以本质上来讲，我们循环往复的就这3种状态。我把这3种状态单独的定义出来，然后来回切换不就完了吗？当然除了这3种状态之外，还有一个特殊的初始状态。这个初始状态呢，就是全关，相当于一开始哪个灯都不亮啊。然后我第一次按下的时候呢，是从全关状态跳到了按键1的这个状态啊，相当于第一种状态。所以大家会发现啊，这里边有一个思路，就是以后大家在做项目的时候，做这个需求分析的时候，经常也能用到。我们可以根据这个描述呢，画出一个所谓的状态图、状态转移图，这大家应该也都知道是吧？比方说我们的起始这里，比方说我管这个叫 start 状态吧，或者叫初始状态。初始状态来了之后，接下来它会怎么样呢？按下一次按键，我们每一次这个触发就是按下一次按键，按下一次按键，它就切换到了，比方说我管这个叫 L1 状态吧，因为 LED 1就亮起来了嘛。按下一次按键切换到它，然后再按下一次按键，大家会发现是不是就是 L2 啊？然后这个状态呢，就是 L2 要亮起来， L1 就应该灭了，然后再切换一次，再按下一次按键，那就又切换状态，就是我们所谓的 L3， 那是 L2 要关掉， L3 要亮起来。那如果 L3 再切换一次状态呢，再按一次按键呢，大家发现是不是就又回到 L1 了？所以大家发现啊，它其实这样的一个状态转移图，对不对？初始状态来了之后，接下来我就在这儿绕圈圈了。那所以这样一个状态转移图，我怎么表示它每一次的状态转换呢？最简单粗暴的方法就是我直接用一个判断嘛，我判断你之前是什么，你不就这几种状态吗？我 if else 各种 if else 判断是吧？你如果之前是初始状态的话，那我接下来我就转移到 L1 状态。如果你是 L1 状态的话，我就转移到 L2， 如果是 L2 的话，我就转移到 L3， 如果 L3 的话再转移回 L1， 不就完了吗？ if else 相当于4种不同的分支判断， if else 把它就搞定了。
当然大家会发现 if else 的话就有点丑，对于我们这种实现的话就有点丑啊。那更合理更容易想到的另外一种条件分支的方式，那就是 switch case。 对，很明显我现在是分离的离散的几种独立的状态嘛，我是不是用一个 switch case 就可以判断呀？那其实就是如果 switch 当前我的这个状态啊，如果 case 是初始的话，那我切换到 L1， 对吧？如果是别的状态的话，在这里边做一个循环就完了。当然了，本身这个状态的转换不是目的，状态转换完了之后，我是不是还得控制对应的那个灯的操作呀？所以本质上来讲，我们可以用一个 switch case 啊，全部把它放在我们的中断处理函数里面，因为你按键按下去之后，不是进那个中断处理函数吗？中断服务程序，那进到里边来之后，我就判断一下，你按键按下之前原先的状态是什么呢？switch case 啊，判断出这个状态，然后我给它做一个状态的转移，然后接下来是不是就对应的我在灭掉哪个灯，开启哪个灯，全处理完了就完了呀？这是一个简单的想法啊。但是我这里还想把这个代码结构再调整一下，调整是什么呢？就像我们之前的这个代码写的一样，大家看我们之前这个代码写的就比较优雅，主要就优雅在我们的中断服务程序它要做的事儿是不是很少啊？对，相当于只做一个状态的改变，一个标志位的改变，然后核心的那个处理逻辑是不是都交给到主函数这边来处理啊？这样的话，你看主函数这边就是我们的业务逻辑嘛，你该干什么干什么。而我们的中断来了之后，按键按下之后产生一个中断，相当于只是外界改变一个我们的状态，改了之后还是走这里的主程序做一个额外判断就完了。这个就非常的顺畅啊。当然你如果要是不在这里主函数里边做的话，大家想一想，之前我们把这个逻辑全部放在这里的这个 if 里边，是不是也可以啊？中断服务程序里面做也行，但是大家看这个中断服务程序是不是就非常的笨重啊？里边就非常的长，而且从这个代码的合理性啊，整个结构的安排上也不是很合理啊。那所以我们推荐大家的做法就是，我们中断服务程序尽量短，而且就是说你不要拖太长时间，因为你拖太长时间的话，我后边如果再来新的中断，那不是相当于就出现了那个中断要互相抢占的那种情况呀？如果要是优先级不够的话，那中断还得等着。所以你看，如果把它都交给主程序的话，那就别的该干什么干什么嘛。有新的这个中断请求来了之后，你再打断这个主程序当然是没问题的啊。所以我们尽量把中断服务程序让它变得这个小一点、轻一点，核心的业务流程呢都扔给主程序就可以了。所以现在我们的这个想法也是啊，你如果做这样的一个状态转移的话，我们只在中断服务程序里边做状态的转换，我只要判断它状态转移完就可以了。那主程序那边再去 switch case 判断当前状态是什么，我就挨个去处理我当前的那一个关哪个灯开哪个灯不就完了吗？这就是我们的一个整体的思路啊。那这个思路有了，接下来大家会发现我们就代码里边啊，关键是我们怎么处理这个状态是吧？关键就是这个状态啊。主函数里面其实挺简单的，有了状态之后 switch case 嘛，关哪个开哪个我们定义好就可以了。接下来我们就直接还是复制一下这个工程吧。我们还是用寄存器方式啊，把这个05直接复制一下，然后这里我们直接改一下这个叫其实这个就应该叫 EX05 新的一个练习。那现在其实是一个手动的流水灯的一个实现啊，我把它叫做 Menu LED Flow， 然后 Register。 接下来我们把里边的工程名字也做一个更改，到里边来改掉它。另外就是不必要的文件先删掉，把这些都干掉啊。好，那同样里边我们做一个这个工程的配置。现在我们不需要新增什么东西，反正主要用到的就是 LED 灯和这个 key 嘛。那我们也不用新增了，直接在这儿点开魔法棒，把 debugger 选成 ST-Link debugger。set 里边勾上 reset and run package pack 这里去掉这个 enable。 接下来我们直接还是用 VS Code 把它做一个打开。我们的核心代码当然还是应该要到 K 那边去做一个处理了。另外还有就是主函数是吧？这个大家都能想到的啊。所以我们直接找到 K 点 C。那在 K 点 C 这里呢，大家会发现啊，我们现在的这个中断服务程序，那当然就不是这个 toggle 了，这里其实是要做一个状态的转换，对不对？
我们是要根据当前状态进行状态转移。那这个状态转移呢，我们能想到，你也可以用我们之前想到的那个 switch case 啊，就相当于是在这儿，我先 switch case， 根据之前的状态，先把这个状态转移成我们想要的下一个状态，然后呢，再到主函数那边去，再来一个 switch case， 根据现在的状态控制哪个灯开，哪个灯关。但大家想到这个就稍微有点麻烦，是吧？有没有更简单的方法能够我这儿一步就把这个状态转移完成呢？因为大家想到那个哪个灯开哪个灯关，那个好像我们没有通用的方法，没办法把它合在一起，只能是挨个判断。那但是这里的状态转移能不能用一个公式把所有的状态转移统一起来呢？大家注意啊，其实是可以的，只要你做一个简单的设置就行。大家其实发现啊，之前我们看到核心的那个状态转移是不是其实就是3个状态然后来回转圈啊？你既然是3种状态来回转圈，大家其实就能发现啊，假如说我这个叫1，这个叫2，这个叫3，那这不很简单吗？那就是本身是不是就是我的这个状态编号加1就可以了呀？当然了，你如果要是加1之后，那最后一个就稍微有点麻烦，最后一个3再加1变成4了，怎么样得到1呢？那大家就会发现啊，你可以做一个判断，假如说我超出了3的话，我就把它再复一个值，复成1，把它复成1就完了，是吧？那其实有另外一个简单的方法，对，我是不是直接取余就可以啊？3再加1变成4，我直接对当前的3做一个取余操作，是不是就又回到1了？对，你只要对3取余，那就相当于得到结果不会超过3嘛。但这样又有一个尴尬，你如果要是2加1变成3的时候，对3取余，那可不是3，那是不是变0了呀？那大家想，你如果要是既然这么说的话，那我干脆就不要是1、2、3了嘛，我怎么样？我是不是变成0、1、2就完了呀？从0开始，0、1、2这3个数不就是对3取余一定能得到的3个数吗？我一开始是0，那我每次做状态转移怎么样呢？加1之后对3取余，那大家看，一开始是0，加1是1，对3取余是1，得到的就是1，对吧？那1的时候状态转移怎么转呢？加1对3取余，加1是2，对3取余是2。那2的时候加1是3，对3取余是不是就是0了？所以大家看一个圈就转回来了，是吧？所以你看这种状态转移，如果是一个循环、一个转圈式的这种状态转移的话，很显然我们就可以使用一个取余来把它完全统一在一起。那有同学可能想到了，那不对呀，你之前说还有另外一个状态，是不是还有一个初始状态呀？那初始状态大家注意，它非常简单，就只会一次性的跳转到1，后面就跟它没关系了。所以我只要处理它的第一个状态跟它的这个连接就行了。那我可以怎么样跟它连接起来呢？那大家能想到我的第一个状态很明显是选0比较合适，是吧？所以呢，我是不是可以把第一个我的初始状态叫做-1，那结合我们这个公式，是不是做一次操作也就对3取余得到0了呀？大家想想是不是这样？所以你看啊，这样一个对于状态的定义就非常的讲究啊，就是我们通过这样的方式进行状态转移的时候，相当于用同一个公式一次性的就把它全搞定了，就不用再 switch case 了。这就是编程上的一些小技巧啊，这相当于就是做了一个这个状态转移方程的一个书写那所以根据我们现在的这个定义啊，我先把这个状态这个类型定义出来吧。大家发现这个状态是有4种取值嘛？这是典型的什么数据类型？就有4种取值，这不就是枚举类型吗？那所以我先把这个类型专门定义出来啊。那既然它是类型定义，我们放到那个点 H 里面去吧，放到这儿来啊。我们在这儿定义啊，专门定义一下，定义流水灯状态枚举类型那这里边我们就来一个这个 type diff 吧做一个类型的定义类型的声明。现在我们要的是一个枚举类型 inner， 那里边具体取的值呢？里边具体取的值这个就是-1、0、1、2，主要就是这4个，是吧？那-1稍微特殊一点，-1其实是初始的一个状态嘛，你可以把它叫做 start 或者叫做 initial。你如果要不想跟这些名冲突的话，我更直白一点，我把它叫做 no LED 吧。
或者叫全关吧，对吧？就 all off 都可以啊。比方说我叫 no LED， 好，那大家想这个就直接我给它赋值等于-1，然后后边大家知道默认的这个枚举类型是不是后边都是一个一个加1啊？我只要给一个初始的第一个值就完了啊。那后边就简单了，第一个状态，那其实大家想第一个状态的话，我就是要亮第一个灯嘛，我就管它叫 L1 吧，就叫 L1，然后后面是不是就是 L2、L3 啊？啊，所以我这里可以给大家注释一下啊，这就是初始状态，所有灯全关，然后这里 L1 那是就是第一个 LED 灯亮起啊，它的相当于是我们这里的第二个状态是吧？那同样 L2、L3 就应该是第二个 LED 灯亮起，第三个 LED 灯亮起。那当然了，大家知道在这个灯亮起的时候，那之前的灯是不是要关掉啊？哎，这正常的当然有这样的一个操作。我们是 type diff 嘛，做了一个 define 嘛，所以后面给一个名字吧，这个我们叫什么吧？比方说我就叫流水灯状态，我就叫 flow 吧，或者大家叫那个 LED 也行是吧？我就叫 flow 吧 ，flow status 吧，我全大写啊 ，status 是吧？直接我把这个类型做一个全大写然后的话有了这个类型，那我是不是在主函数那边就可以定义一个全局的变量呀？跟之前我定义那个 is_on 类似嘛，在这儿定义全局变量，表示当前流水灯状态。好，那这里我们要引入已经引入那个 k 点 h 了，已经有了。那我这里直接用吧 ，flow status， 那这个名字我就叫 flow status 吧，小写跟它就区分开了嘛。大写是类型，小写是这个变量。那初始等于什么呢？那不就是 no LED 吗？不就是我们给的这个-1吗？初始先给它一个值，然后接下来大家会发现我们在 k 点 c 这个按下按键这里是不是就可以改变这个状态了？那当然你在这儿的话你还得把它引入啊，我们还是把它放在这个点 h 里边，是不是 extern 把它引入啊？既然它是全局变量，你要用它嘛，把它拿过来啊，外部声明一下 extern 那个叫 flow status， 然后 flow 这个还自动的识别不出来是吧？那就我们敲一下吧 status， 直接把它引过来，然后到这边是不是根据当前的状态做一个状态转移？那大家发现啊 flow status 就应该等于什么呢？我们是不是会发现就等于原先的状态 status 加1再去是不是对3做一个取余啊？对，就这么简单是吧？那当然了，本身我们这个加1之后再对3取余，大家知道得到的是一个整数是吧？你如果不想让它报警的话，我们知道这个肯定没问题啊，运行肯定没问题，但是你直接这么运行可能会报警。那不想要报警怎么消报警啊？强转是吧？做一个强转啊，我把后面这部分包住，包住之后前面来一个类型强转，这个类型叫是不是就是我们定义的那个 flow status 啊？这个得大写啊 flow status， 把它强转成这个枚举类型就完了。所以大家看，我们直接这么一行就搞定了前面我们说的各种状态的转移啊。那当然了，这只是一个状态转移而已，我们的中断处理程序这个比较简单。那主函数这边是不是该干什么你不能少啊？该做的事情还得做啊。所以 while 循环里边，那我就if判断，不是if判断了，现在我们是不是 switch case 啊？直接用这个多条件分支的一个判断啊，那直接判断一下当前的 flow status 到底是什么呢？如果是 no LED 的话，好像我们什么都不用干是吧？本来我们初始状态就是全关嘛，全关那什么都不用干，那我不用判断了，就把它用这个 default 直接 break 就完了啊。那所以我们真正要判断的是 L1， 如果是 L1 状态的话，那接下来干什么呢？关灯开灯，其实就这些嘛。L1 的话要关什么？有同学说你一开始不是从那个初始状态来，它不用关灯吗？它是不是还有可能从 L3 那个状态来啊？所以是不是要关LED 3开 LED 1，对吧？那所以就是 LED off， 我们先 off LED 3，然后接下来是不是 LED on 开 LED 1，把这个打开是不是就可以了？好，所以有了这个之后，大家其实想到了啊，那后边那俩那不都一样吗？我直接复制一下，
然后这里一个是 L2， 一个是 L3。L2 的话，我要关的是 LED 1，开的是 LED 2。那 L3 的话，关的是 LED 2，开的是 LED 3。大家看是不是直接搞定了？是不是就是这样呀？哎，所以这个其实你如果把它理顺的话，会发现代码还是挺简单的啊，直接这样就搞定了。关键其实就在于前面你要把这个类型设置清楚，类型构思要把它想清楚啊，然后这边状态转移很清楚的把它转移到下一个状态，然后主函数这边你照着这个处理就完了嘛。好，所以我们来编译一下，看看这个有没有什么问题。啊，这个看起来没问题，直接做一个烧写。好，这个应该已经烧写进去了。接下来我们按键来控制一下，还是这个按键啊 ，K3，黄灯、蓝灯、绿灯，再按黄灯。哎，大家看这是不是就是所谓的手动流水灯啊？按一次切换一个灯，按一次切换一个灯，这就是我们所谓的这个手动流水灯的最终的实现。大家下来之后可以把这个代码再好好的敲一敲。